点绛唇，有怀苏州，宋·吴文英。明月茫茫，夜来应照南桥路。梦游熟处，一枕啼秋雨。可惜人生不向无成住，心期误，雁将秋去，天远青山暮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茫茫的明月这时一应照在苏州老屋一带的南桥路上，梦中身游苏州熟悉的南桥，无限激动，一觉醒来却在他乡，泪水像秋雨一般湿透了枕头，感叹自己不能一生一世住在苏州，很多事情不能如心所愿。遥望天空，大雁带着萧瑟的秋意飞去，远处的青山已沉没在暮霭之中。